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那个永兴二手家电的老板。今天要跟大家来分享这一台，这台是国际6门的纯日本原装进口的机子冰箱。那它这台比较特殊的地方就是，上次影片里头大概有跟各位提到过，就是关于冰箱散热的问题。那冰箱散热的问题取决在于它的压缩机，然后还有它的散热系统。那它这台比较特殊的地方是，它的压缩机是坐在后面的上面，而不是坐在冰箱的下面。一般我们传统认知里面，就是压缩机都是在冰箱的最下层，可是这台不是，它这台比较特殊的是，它压缩机坐在冰箱的上面，所以因为特别，所以才会跟大家来做分享。然后还有这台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，就是说它也是上次我跟各位提到的，就是它有一个变温室，它有一个独立的变温室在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。那它的独立的变温室，它的温度温度是大概从零下负的20几度。然后一直到正的冷藏的温度，它都可以去做调整。假设说你今天你的食材，牛肉啊、鱼肉啊、猪肉啊，不管肉类的东西，你晚上可能要做料理的时候，你可能要切片，猪肉要切片，牛肉要切片，肉类的东西要切片。太硬你切不下去，太软你又不好切的情况之下。你可以把它放在这个变温室里头，然后把它设定在微结冻，它可能在负低温-5度左右的时候，那个肉是最好切，说软不软，说硬不硬，你要切片切丝都很方便的那一个温度点，你可以把它设定在那一个温度点上面，然后把东西放在这个里面，但是你也不能说，因为有人。前几天有人问我这个问题，我也是觉得对了，他这样问也是有道理，因为他问是说，那我是不是晚上要煮，然后就可以，从冷冻把它拿到这边来放？事实上来讲，你如果是晚上要煮你从冷冻把它拿到这边来放的时候，可能它退冰的效果就没有那么好，因为你是把它当成是退冰来用，那个效果就没有这么好。为什么？因为它的低温还是在负5度左右嘛。那假设说你今天你的冷冻的温度是在负20度来说的话，你把它拿到负5度的地方，它也是一样是在负低温里头。它要退冷冻，就是要从里到外能够退到负5度，可能那个时间点可能会拉得更长更久一点。那你如果说今天是说我们早上去菜市场买菜回来。早上去菜市场买菜回来，然后你要把晚上要料理的肉类然后把它放到这边，然后要从正的温度，然后掉到负5度的话，我是觉得这个温度其实是比较 OK 的啦。因为你温度要降，其实速度会比较快，但是温度要爬升的话，尤其是退冰这个部分来讲，我会觉得会稍微慢一点。所以你可能放到这里头去之后，你到晚上去切起来是硬邦邦的，还是很难切。因为那个是我们每一次去修冰箱有很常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冰箱除霜不良。冰箱除霜不良光是那个冰结在那个里头，我们要把它的霜给除掉，就是把那个冰给除掉之后，往往都要除掉很久的时间。我甚至还有遇到过那个冰就是你门打开你冰箱门打开，然后那个冰箱垫拔掉，门打开，然后那个冰结在里头，退了2天的冰还没退掉，所以说你冰如果要退。要回温回到正常温度来讲的话，其实时间会稍微久一点。但是你正常温度要让它到负低温的话，其实时间会相对来讲会来得比较快一点，会来得比较快一点。
然后除此之外，就是上次还有跟各位提到一点，就是假设说我们今天去菜市场买菜，上次有跟各位提到，就是冰箱的使用方式，好，但是我忘记跟大家说，有一个点很重要，好，这个点是我们经常会忽略掉的，好，也就是说使用这种多门式的冰箱，好，尤其是这中间这个抽屉式的冰箱，我们大家往往会忽略掉一点，就是我们今天假设说去菜市场买菜、买鱼、买肉、买水果回来啊，好，如果没有把它从塑胶袋里头拿出来分类，好，把它弄好啊，装到保鲜盒啊，然后再把它冰到冰箱。一般来讲无人遮搞工啦，基本上拢是安尼，买转来了有无？就安尼啊，关起来了。很多人都这个样子哦，不要笑很多人都这样子啊，这个样子结果是怎样？我拉近给大家看一下，有没有看到？它的塑胶袋头就夹在这个地方，夹在这个地方会怎么样？夹在这个地方它里头有冷气，它就会外泄。如果是在冷藏的话，冷藏室就不冷；如果是在冷冻室的话，冷冻室就会异常结霜，而且会结霜的结得很恐怖等到你发现的时候可能已经来不及了。因为为什么我曾经遇到过这种情形，就是伊今仔去买菜买回来了，因翁平用想着暗时出来去台北佚佗，一玩了3天4天5天回来，结果他妈的那个冰箱门就打不开了，为什么？因为里头整个全部都结霜结住了都被那个轨道全部都被冰咬死了。然后那个门就打不开，然后打电话，头家要安怎？拨电啊，拔电啊，电拔掉之后，然后冰箱也是等了1天2天，然后那个门才有办法打开。所以说一定要特别注意。那你像刚才我们那个动作做下去之后，你看看有没有看到那个塑胶袋？没有呢，那怎么说塑胶袋夹在这边，我们也不知道，肉眼看不出来啊，往往就是这样子的举动，然后夹住了，然后我们看不到，然后就当作以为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，然后人就走开了。事实上，它就是夹在这个地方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听到声音？有没有？它还夹在这个地方。这个样子的结果就是像我刚才跟各位说的那个结果，冷藏室不冷，冷冻室就结霜了，所以不要以为你没有看到就没有了。那你说那要怎么办？那要怎么办？养成好习惯哦。来给各位看一下，塑胶袋东西买回来之后，你要连塑胶袋一起冰进去之前，麻烦做一下这个动作，塑胶袋带头稍微给它绑一下，好，稍微给它绑一下。绑好了之后，然后再给它放进去，然后稍微给它压一下，然后给它关起来。多一个动作就是多一个保障那防止冰箱被我们这个样子摧残，然后弄坏掉。最好的方法就是改变你的生活使用习惯。如果用你各位的思维去对待冰箱的话，很容易就把冰箱给弄坏。80%以上冰箱会坏掉，大概都是这个样子来坏的。然后接下来要给各位看一下，那个变温室，这台特殊的变温室它的调整方式。有没有看到它的变温室？好的，设定在这个地方，我把镜头拉近一点给各位看一下。它这边上面写切换式的，那也就是所谓的变温室。那变温室它的温度可以从冰温一般的冰温到微结冻，它微结冻又分为强中弱3段，然后到熟食冷冻或者是冷冻。你可以随你自己的想法去做调整。也就是这个变温室这个地方。非常特殊的一个功能，那接下来再让大家看一下它那个压缩机的位置，大家有没有看到
这个压缩机就都在冰箱的上面这个部分，它这边进风，好，然后这边出风，好，它这边一样有一个凹槽。它为什么要设计这个凹槽？就是方便你冰箱哈，如果要靠到墙壁上面去的时候，它还是能够透过这个地方，或者是上面这个地方，好，它都能够吸风，然后风从这边吸进去之后，然后从这边排出来。它这边有一个排风口，然后这边有个排风口。也就是说，你这台冰箱可不可以靠整个贴在后面的墙壁上面？可以啊，不是不可以哦，可以哦，对啊。那但是你一旦贴到墙壁上面去之后，你就要非常注意一个点，就是你上面就不可以放东西了。我经常去到客人家里头啊，不管去回收冰箱啊，不管就是去做，反正去到客人家里头看那个客人10个有9个啊，都很习惯，10个有9个啦，一定都会有这种习惯，就是把东西放在冰箱上面。这种增加收纳空间的想法其实是很好，可是往往遇到这种冰箱，对冰箱来讲就是一种伤害。对啊，有没有？就会像这个样子，我们就把东西放在冰箱上面，有没有？这样子就不对。对啊，但是这个没有关系，这是错误的示范，没有错。可是这个冰箱是没有在用的啊。我们这个冰箱它其实是一个置物柜，它顺便给各位看一下，它其实就只是一个置物柜而已。我们都会把东西放到这个地方。这种冰箱当置物柜还蛮不错用的，防潮，然后隔层又好。那这台冰箱也是置物柜啊，它是 LG 的，可是也是坏掉，没有办法修。它还很新的，在2015年的。我们也是把它拿来当置物柜，拿来放我的基板啊、零件啊，什么之类的。这台其实是一台很新、很漂亮的。进入回收模式。我就踢到我们家扫地机器人。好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